那我们一盒放这个冷藏柜吧。哎，兄弟们啊，这天也太热了。有一个粉丝跟我说呢，只要把卡包放在冰箱里面就能开出好卡。那你们说这是真的吗？那我这边准备了2盒经典35的卡包，来试一下。那我们一盒放这个冷藏柜吧，一盒放冷藏柜。那还有一盒我们放速冻，就放这边吧。好，放上去。Later。好了，那从早上到下午已经5小时了，我们先拿一盒吧。来吧，我们先把冷藏里面拿出来。如果这一盒开不出好卡，我们就拆这一盒速冻里面的。那很明显，这表面有一层湿气了呀，不过不影响，我们拆卡吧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说能拆出好卡吗？哇塞，封面居然是闪耀赛罗，你们说我能不能开出赛罗的蓝 GP 呢？嗨，小伙伴们，请你们帮主播点点小红心，让我们给主播加油。主播在这边，谢谢大家了。那为了节约时间，我们用剪刀剪吧。来吧，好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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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，蓝 GP， 蓝 GP， 赛罗，赛罗。哎，这一列没有吗？来，哎，没有。那我们看这边，来吧，剪掉，出来。好，我感觉要来了。每一列应该都会有一张好卡的吧？来，哎，不是吧？没有。兄弟啊，出现！哎呀，这列没有。那看这边了，那看来其中一列有2张好卡。来，看看这一列，好卡，来。哎，来了，这边这一张是的，我们看看是一张 UR 卡，哦不，自用形态。好，一张来啦。那把这边的也拆掉吧，拆开，来。让我们，哎，蓝 GP 兄弟们，看到没有？是他的蓝 GP 啊，兄弟们，看看这边还有没有？果然放在冰箱里面能够开出好卡呀，兄弟们，666啊！那这边还有一列，我们就不拆了吧，也没什么意思了。主要还是这张蓝 GP 呀，怎么样？是不是超帅？虽然没有开出赛罗的蓝 GP，但是这张也是超帅的呀。